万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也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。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心中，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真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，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，空不空？一颗圆光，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风，神清风至高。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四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梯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力物应机终不宁，三生四字体中圆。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至怀中解垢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五善之事。不因善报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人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疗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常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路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
自利利他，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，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雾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忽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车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正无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举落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教佛赐潮汐寺。第一家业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无穷数。真不立莫忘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忘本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除尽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俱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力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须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若断长坑。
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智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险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咏诗泛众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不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泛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泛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布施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身碎骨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我们接下来要恭诵《弥勒救苦真经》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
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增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弟子赵长明，弟子杨玄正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回于子向于女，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回向十方无于十形大德方无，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慈悲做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求争止战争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祈求顺，风调雨顺，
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四所治导，世所世治导，所治导，圣池昭阁采纳。圣旨圣昭旨昭格采阁纳。采纳。南无当南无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南勒尊无当来佛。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南来无当下生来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南无当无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感恩各位前贤，后学今天导读到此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，再见。组长晚安了，感恩。前贤们晚安了，再见了。组长晚安，经理晚安，领任晚安了。沈领任晚安，简经理晚安，周前贤晚安，前贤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